哎，他的手臂怎么啦？莲香夫人，莲香不该出现在夫人面前碍眼，莲香错了。莲香从京城流落到海坊，实属逼不得已。莲香不该脏了夫人的眼，莲香错了，莲香错了，莲香，莲香起来，没事，快，你告诉我，怎么了？莲香，怎么了啊？怎么了？你告诉我怎么了啊？怎么了？水姐姐，你还记得之前我跟你说过，我是被从前的主家卖出来的吗？把我赶上京城的人，就是你夫人。情况不对，你找机会把他带走。是。姐姐，以前在侯府的时候，我只给侯爷送过一次茶水，夫人知道后就赏了我5鞭，说我眉眼狐媚，体态轻浮，一定是去勾引侯爷的，让莲香以后在府上都戴着面纱，不许进出侯爷的宅院。这可能是个误会，你先起来。你走开！你先起来，此事与他无关，我与你解释。侯爷，你说无关？无关？无关？我让你们看看有没有关系！夫人，那日莲香只是帮你去取画纸，无意间碰到了侯爷一次，已经命人把我打了一顿还不解气，让人把我挂在马车后面，受惊的马整整拖了莲香2条街呀！夫人，直到好心人救下我的时候，莲香身上几乎没有一块好肉。可是夫人，你还不解气，当天晚上就命人把我打发给人牙子，让他把我卖到越偏越远的地方扔好。莲香在妓院过了3年生不如死的日子啊！后来流落到海坊，遇到水姐姐，莲香以为终于可以过上安稳的日子了，可是没想到，夫人还是找到莲香了。我没有在找你，我没有在找你，不是我在找。此事既是宁府之事，宁府若是真对不起你，我将一力承担。你先随鬼白去后堂，各中误会，我与你一一说明。别过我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别下！别下来！别过来！你们别过来！别过来！莲香即使逃到天涯海角，还是被夫人找到。莲香就是一条贱命，今日就还给夫人，也不必再受夫人教。夫人当心！好了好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莲香。心这么狠，你的水蓝霜是不是也有毒？我回去就把你店铺里的东西全都给扔了。不是这样的，那人是这样的，大家冷静一点。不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。都给我住口！没事啊，咱们先离开这儿。我不走，我在京城生了一场大病，所以醒来之后什么记忆都没有了，这是真的。到现在我都还没有好。你刚刚说的那些事情，我真的什么记忆都没有了。世上怎么可能有这种病症？是真的，我没有骗你们。不信你问他，他都知道。府里上上下下的人都知道我得了这种病，我没有骗大家。我夫人确实有此病症，但我向你道歉。
对不起，对不起。道歉，道歉有用的话，还要王法做什么？你做的那些恶事，会因为你这句道歉而被化解吗？以前被你烫过、打过、闹过的人，会因为你这句道歉而原谅你吗？那我怎么样才能让你原谅我？我要你当众下跪，求我原谅。莲香，若非如此，难解我心头之恨。大夫人，大夫人不行，你是二品高明，你不能向一个越女下跪。夫人不可。这肯定要下跪啊！这该下跪，这就是马太太，怎么可能？这太便宜了，伤害到你。我与那聂桑榆势不两立，一切都听您的安排。放心，不会亏待你的。聂桑榆，我要让你在这海坊抬不起头来。我向你下跪。不能跪，不能跪，起来！莲香，若你真的觉得一跪能解你的仇恨，我来跪。侯爷，我俩本是夫妻，理应由我来承担。此事本就是我的错，应该由我来承担。聂桑榆犯的错，我不会逃避。无论是替你治伤，还是给你赔偿，我都会做到。我替聂桑榆向你下跪，求你原谅他。莲香。你不能跪，你如果跪了，京城那边该怎么看你？你要怎么在那边抬起头来？这件事情都是我的错，我应该去承担。最怕是从未注定，连呼吸只放几气泪在眼停在眼睛，时间流进在谢谢你看清，我向你下跪。快起来！我原谅你。你以为你这样就可以摆脱祖父的罪名了吗？请你忘却我心里，风过后雨散才会有天晴。夫人，夫人，夫人。我以为我离开了京城，杜甫这个名字他们就可以忘了。我就能重新开始生活。但是莲香说的对，被我伤害过的那些人永远都不会忘记我对他们的伤害，永远都不会忘记我做过的那些错事。这不是你的错，那又是谁的错？其实
不需要安慰，因为我不配安慰。有件事我要跟你说。我求求你了，能不能让我一个人静一静？好，谢谢。姐夫，姐姐呢？今天发生了什么啊，姐夫？表哥，大夫人现在怎么样了？宁雨轩，你倒是说话呀！到底怎么样？都怪我，要不是因为我脚崴了没去货品行销会，怎么也不会让他们欺负到我姐姐头上。我去看看我姐姐。别去了，她说想自己一个人待会儿。可是世云，过来坐吧。表哥，你不觉得很不对劲吗？莲香这事为什么会这么巧？怎么不对劲了？3年前，府里给了莲香100两银子让她出府，但她为什么说自己被卖到妓院去了？你怎么记得这么清楚？我一直管着侯府的账，这事我有印象。所以今晚的事不是巧合，他回来是有人指使的。定然是有人指使。来，喝点水。以后啊，这就是你住的地方了，我就住在你的隔壁。水姐姐，你对我真好。我今天这样失态，你会不会怪我？我也没有想到，聂桑榆是这样狠毒的女人。不过你放心吧，我定会站在你这边的。你呀，要是早些把这些事情告诉我，又怎么会受这些委屈呢？可是水姐姐，我怕，我见到他之后，我就更怕。我只要一闭上眼睛，就是他举着鞭子打我的样子，他打得我皮开肉绽。她是将军之女，侯爷之妻，可我只是一个无父无母的孤女，我至于他，比那蝼蚁还不如。我这次一时冲动让他失了颜面，他一定不会放过我的。就算他身份高贵又如何？我们也不是从前那般任人欺负的弱女子了。莲香，你记住了，你现在是水燕居的人，也就是我的人，我定会尽我所能保护你的，相信我，好吗？水姐姐，谢谢你。那你好好休息吧，别哭了，侯爷，夫人怎么样了？夫人还是不吃不喝，把自己关在屋里，也不让别人进。是我错了，我不应该瞒她的，她也就不会这么痛苦了。侯爷，后学堂被人砸了，夫人听到消息就冲出去了。你怎么不拦着她呀？
手怎么扎破了？别剪了，别剪了！你还记得咱们第一天开业的时候吗？那时候我真的以为自己的梦想实现了。现在全没了。你说我怎么就这么恶毒呢？我到底干了多少坏事？我到底干了多少坏事？我还不知道。这不是你的错。京城毒妇离开了京城，被人追到海坊，还是毒妇。我摆脱不了的。不管我逃到哪儿，不管我做什么，没有人会相信我。没有人会相信我。这些都不是你的错，是聂桑榆的错。是聂桑榆。你虽然与聂桑榆长得一模一样，但你俩性格主义根本不是同一个人。真正的聂桑榆肩上有梅花的印记，而你没有。本侯不管你是装疯卖傻，还是真的失业，做了就是做了，容不得你否认。我以前不会做吗？不会啊。那我以前会做饭吗？你连厨房在哪儿都不知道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我已经跟你说过很多次了，我们之间不合适，不要再勉强了，好吧？那你之前为什么费尽心机想要嫁入我宁府？那你脑子里还有没有蹦出点别的什么？什么别的？比如过去的记忆。好血汤水粉铺正式营业。祝聂老板饮东西南北四方客，赚春夏秋冬四季钱，恭喜发财，开业大吉。被我伤害过的那些人，永远都不会忘记我对他们的伤害，永远都不会忘记我做过的那些错事。这不是你的错。那又是谁的错？我不是聂桑榆，那我是谁？你叫季曼，应该是归海一刀的女儿。你怎么知道？当时沈连城打劫归海号，我在船上发现了一张署名为季曼的舒痕膏的配方，与你的一模一样，还有连起来的那几个字，和你当初给我的一样。不是你还能有谁？你不是聂桑榆，你是季曼。
么说，我真的不是聂桑榆。这么说，这些坏事都不是我干的。这么说，我没有伤害那些人，对吗？你真的没有？我真的不是聂桑榆。你不是聂桑榆。我不是聂桑榆。你不是聂桑榆。我要去告诉他们，我要去告诉大家，我不是聂桑榆。你什么时候知道的？当时疑点颇多，我也是几番查证才最终逐渐确认这件事的。所以行销会的时候你知道？我原本是打算之后告诉你的，我错了。如果我早点说的话，这一切都不会发生。我愿意弥补。啊！你怎么弥补？你既然早就已经知道我不是聂桑榆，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所有人都觉得我就是那个做坏事的人，没人会相信我不是他，没有人会相信这些坏事不是我做的。你如果早点告诉我，如果我能为自己辩白，我的好学堂就不会被砸。你告诉我怎么弥补？你走，我不想看到你。秦曼，你走，走啊！若风晚上，身上也从未停，替我轻唤你名。飘散人海沧桑那道风景，追不上你的背影。迢迢相望多久才看抵得过这秘密？最怕是从未注定。连呼吸只放几气泪在眼停在眼睛，时间流尽再把你看清。你是倒影的卫星，可望不可及的影，触碰一荡漾，破碎了宿命。我是流云的轻盈，请你忘却我姓名。风过后，云散才会有天晴。所有人都觉得我就是那个做坏事的人，没人会相信我不是他，没有人会相信我的好学堂不应该被砸。你告诉我怎么弥补？侯爷，我们得到消息，沈连城被神秘人带走后，就失踪了。知道了。侯爷，水验局出了命案，
昨天夜里，莲香在房间遇刺了。莲香遇刺？是。现场什么情况？刘主簿和李县尉已经去了现场，在莲香的房间里发现了夫人的玉佩。什么？大人，此玉佩可以为物证。就在此物中发现的。对，都问过了。都问了，每个人都说此物证可以为证。知道了。好，宁大人，您来的正好。今皓雪堂多位侍女指认，在死者房中发现的玉佩，与昨天晚上在水燕居举行宴会时，尊夫人聂桑榆身上所佩戴的，乃是同一块玉佩。此物确是我夫人之物，但仅凭一个物件，还不足以定罪吧？不足以吗？宁大人，此玉佩一看便是珍贵之物，宁夫人必定是日日佩戴，小心保管呐。如今出现在了案发现场，证据确凿呀。难道宁大人想要颠倒黑白不成？王老门，这么巧啊？怎么突然就出现在这儿了？此事有关我海贸行会的声誉，我等自然是格外的关切。聂桑榆既是宁大人的家眷，又贵为当今的诰命夫人，如今犯了命案，宁大人身为知县，恳请宁大人务必秉公执法，还死者一个公道，还律法一个尊严。鬼白，传我的命令，即刻将嫌犯聂桑榆抓捕归案。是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们为什么要抓我？为什么要抓我？来人啊！夫人，大人，把门打开。是。秦大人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昨晚，莲香在水燕居遇刺。什么？那他现在怎么样？伤势过重，不治身亡。夫人，坐下。我知道了，因为昨天水燕居的事，所以现在我是最大的嫌犯。最严重的是，在莲香遇害现场，发现了你的玉佩。玉佩一定是他们盗走的，想故意嫁祸给我。没错，夫人，你昨晚离开水燕居后去了哪儿？可有证人？我昨天一直待在皓雪堂内，我一直没有离开过。可唯一的证人就只有宁雨轩，以我跟他的关系，这根本不足为证。秦大人，这件事情，他们一定是冲我来的，所以莲香一定是受我牵连。你们要赶快查出凶手，不能让他白白丢了性命。夫人，你放心，宁兄已经在查了，一定能查出真相。这几天就委屈夫人了，自己照顾好自己。我先告辞。
水姑娘，关于我夫人，有些事情，还望姑娘指点迷津。我所知有限，指点迷津倒谈不上。今天早上是你第一个发现的莲香。是啊，我发现他的时候，他已经去世多时了，而且现场连打斗的痕迹都没有。然后我就去报了官，他们就在现场发现了尊夫人的玉佩。除此之外呢？你再仔细想想，还有什么蹊跷之处？水姑娘，你与我夫人是有过交往的，她的为人你比任何人都清楚。现在的情况对她不利，若想替她洗清冤屈，你的话对我们非常重要。你既然知道她是冤枉的，那又为何将她关进牢房啊？我这么做，自然有我的原因。我知道的就这些，若没有其他的事，你请回吧。桂白，此事你怎么看？大人，我也有些不明白。夫人既是冤枉的，大人又为何急着把她关进大牢？夫人贵为诰命夫人，此事又牵涉命案，若传回京城，必定惊动大理寺的人。如今之计，是我能想到的最好的方式了。只是此间缘由，不便与人明说罢了。大人用心良苦，桂白明白了。水姑娘的话，你觉得呢？桂白直觉，水姑娘言犹未尽，似乎还有忌惮隐瞒之处。看来她对我并不信任。这样，这2天你跟着她，有任何情况，及时向我汇报。遵命。大人，都下去吧。是。我不想看见你，你来干什么？先把饭吃了，身体要紧。莲香安排好了吗？待仵作验完尸之后，我让人安排他的后事。现在可以吃饭了吧？我带了你最爱吃的烧鸡、烧饼，还有猪蹄。还有你平时睡惯了的枕头铺盖，我一并带来了。我要在这儿常住吗？此事牵涉复杂，夫人。你不要一口一个夫人的，我根本不是你夫人。我们现在什么关系都没有。宁大人，赶紧去查杀害莲香的真凶吧。好。那你先吃点东西。我不想吃，你在这儿我什么都吃不下。你出去。我。走啊！那如果有什么想吃的，你就告诉狱卒，我替你准备。宁云轩。啊。现在莲香的死还没有查清楚，但总归，她的死是因我而起，
所以我请你们务必要查清真凶，还他一个公道，给他一个交代。我保证。老大，怎么样？有消息了吗？我们暗访了水源局周边所有的商户，他们说当晚并没有遇见任何可疑之人。你们只查了商铺吗？对方既然是有备而来，又怎么可能大摇大摆的进去？继续给我查，把当天晚上所有经过水源局的人都给我查一遍。是。等等，别光查水源局，聂姑娘的玉佩是怎么丢的？这一点你们想过没有？下脚坊的事情，蛟龙帮里可能会有一些脉络，你们去查一下，切记，一定要小心。快去，走。都安顿好了吗？大人请放心，在下听从大人的安排，已经正面的与这个宁玉轩杠上了，只怕是日后还有功夫想着自己。宁玉轩不除，你觉得你逃得掉吗？沈连城的差事已经办妥了，接下来该轮到你了。在下明白。是哪家店？需要的东西。老爷，事情已经办妥了。这件事情要速战速决。这个宁宇轩如意算盘打得不错呀，表面上是让自己的夫人下狱受苦，实际上是保护在自己的眼皮底下呀。老爷请放心，我们找的这些人都是海防武功最强的死士，据说相当专业，绝不会失手。一旦有了这张认罪书，咱们的诰命夫人就成了大理寺亲自接管的杀人犯了。宁宇轩纵然有3头6臂，他也只能跟着他的杀人夫人发往京城，天王老子也救不了他喽。哎，走，你们想干什么？宁夫人，您受委屈了。咱们从来也没招待过像您身份这么尊贵的人，有什么招待不周的地方，您多担待。但是您只要在认罪书上签个字儿，小的立刻放您下来，好吃好喝的伺候着。认罪书？我没有杀人，为什么要签这个？宁宇轩呢？你把宁宇轩给我找过来。宁大人在办案，吩咐我们2个过来，让您把字儿给签了。你不是他的人，你们是谁派来的？敬酒不吃吃罚酒，老子可没时间跟你耗着了。
宁夫人，这烙铁不过是下酒小菜，问你最后一遍，签还是不签？卑鄙小人，我呸！别动，老实点。带走，给我好好的审。是，走，起来。快走。各位啊，感谢各位今天参加我王某人的寿宴，希望大家吃好喝好。我先敬大家一杯啊！来，来，倒上，倒上。抱歉，各位看官，古筝常年失修，无甚断弦，我这就让婢女去拿把新的过来，重新为大家演奏。水娘子啊，今天是我的寿辰，你却断弦相贺，你是何居心呢？是要咒我早死吗？王老板实在抱歉，水娘子只是无心之失，还望海涵。海涵？好。你下来陪我喝了这杯酒，我便海涵。对，下来来啊！下来！别找麻烦。不是你谁呀？你知道我在他身上花了多少钱吗？你哎呀！鬼大人手下留情，在下只是一介歌女，承蒙各位老板的抬爱，我才能够在海坊混口饭吃。就是你好，我不动。这杯酒，我替水娘子喝。就凭你想英雄救美，那就不是一杯酒的事儿了。对呀，对嘛，喝一杯便宜点。没事了啊，有我在。我今天就不走了。你走。哎，你出去。你别摔着啊！你不让我进去也行，反正我就在门口。我今天是不会走的。哎，别以为你今天救了我，我们的事情就一笔勾销了。金曼，我承认，我是骗了你，是我伤害了你，对不起，真的。对不起。你别碰我！
知道我还能做什么，所以我就想陪着你，守着你。牢狱之苦我们一起承担。等以后，如果我们还有以后的话，你想要什么样的补偿，我都答应你。不管有没有以后吧，我现在要做的，就是和你站在一起，把那个设计陷害你的人给揪出来。那天天荒那年，心愿终究为终会永不灭，心愿终究为终会永不灭。慢点，慢点，起来，鬼白，起来！起来，鬼白，起来！来喝水。怎么样？你没怎么喝过酒吧？那我要保护大儿，我不能喝酒。你不能喝酒就别喝酒啊！你就这么为你大人卖命吗？大人，那是个好官。他常说：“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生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，开太平。”真是个呆子。我知道，你这几天一直都在跟着我，是你家大人派你来调查一些什么，对吧？但是我也知道，你还有另外一层意思，就是想保护我。你知道我是怎么知道的吗？因为我不管去到哪里，都能闻到你身上这股血腥味儿。这个人用莲香的事情来害我，又这么着急的逼我认罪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从玉佩丢失开始，我就已经在他的局里了。海坊离京城这么远，消息竟然这么快传回了京城。恐怕他们想借此机会打压我们。皇上已经知道此事了，要将你押解进京，接受大理寺的审问。他们怕节外生枝，估计要在你进京之前，先要把你做成认罪自裁的假象。我知道，我现在身为诰命夫人，又牵扯到命案里。如果真的被押解进京，那恐怕是凶多吉少，现在可能连命都没了。所以这个地方对我来说才是最安全的，也是你最可控的。宁宇轩，我知道你从一开始就在保护我。谢谢。老大，有线索了吗？沈连成的手下有个惯偷叫阿强，平日里抠抠搜搜的，这小子偷来的钱全去买酒了，还在赌场欠了一大屁股债。前几日，
忽然这小子发了一笔横财，不但还清了债，而且还摇身一变，在赌场成了财神爷。我和我哥便去试探了一番，招了。那个玉佩是沈连城让他去偷的。沈连城与聂姑娘并没有纠葛，这般陷害，八成是为了宁玉轩去的。你们两个盯紧沈连城，他没有达到目的，这几日肯定会有新的动作。明白，明白。走。味道。那日你们走了之后，我把莲香的事情重新想了一遍，所有的证据都指向了宁夫人，但唯独有一处就是对不上，那就是味道。宁夫人身上的胭脂味我不会记错的，但是在莲香的房间，我并没有发现宁夫人身上的胭脂味啊，反而是一种我平日很少会闻到的味道。所以一开始我并没有想明白这种味道是什么，但前2日我去了一趟码头，在蛟龙帮那些船夫们的身上闻到了一模一样的味道，海腥味儿，还混合着船舱那些发霉的味道。这种味道只会出现在那些常年跑海的人身上，所以我敢肯定，宁夫人那天晚上绝对没有去过莲香的房间。蛟龙帮，这事儿还挺大的呢。什么事儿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告诉你啊，杀害莲香的不是高明夫人，不是高明，那是谁杀的？不知道。不过据说那人被水燕居的水娘子看了个正着，还认出来了。哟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前几天他受了刺激，一句话不说，这会儿苏醒了，县衙的人正等他交代呢。当真？哎呀，你没发现水燕居附近巡逻的衙役都变多了，就在等水娘子交代实情呢。好像是啊，前2天确实有很多巡逻的。这些年，沈连城在谭王的扶持下，为非作歹，如今已经变成了谭王的弃子，没有几个人愿意跟随他了。说得对。等到这沈连城一死啊，从前的蛟龙帮便不复存在了。到了那个时候，阿郎，我们这几个老兄弟，可就要看你的了。对呀，对。在座的都是我阿郎的叔叔伯伯，大家在沈连城身边委曲求全多年，如今终于等来机会，光复茶帮。我阿郎一定不辱使命，重复茶帮门楣。说得好啊！好啊！太好了！说得太好了！太好了！帮主，不好了！水源局附近增加了许多衙役的看守，他们每个时辰换一次班，咱们的人实在进不去。帮主，咱们该怎么办？现在什么时辰？有时6刻。一切按原计划进行。是。沈连城已经带人离开了。是。像他这么蠢的人，能活到今天，已经算是幸运了。自己的事情搞砸了，还笑话别人。这次你若是再出错，沈连城便是你的下场。在下明白，在下已经派出海方最精英的武士，随时待命，配合沈连城的行动。这一次，务必要做到万无一失，最好能够一石二鸟。这样一来，主人才能高枕无忧。是。
这干什么？给我上！水姑娘，宁某还有一事相求。大人请讲。凶手是谁指使的，我已大致了解，但仅凭这样的证据，根本无法将凶手捉拿归案。如果再抓不到凶手，聂桑榆就会被送往京城，交由大理寺处置。所以我需要设一个局，但这个局需要水娘子的配合。我在坊间散布消息，就说水姑娘已经看清楚了那个凶手的面孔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我只要在房间等着，等真凶来？哦，我自然会派一队最精锐的队伍来保护姑娘的安全。我来。大人，我愿留守在水燕居，寸步不离，保护水娘子的周全。只要我在，绝不让任何人伤害她。水姑娘，如果你信得过我，我以命相搏。我信你。别怕，我说过会护你周全。哪怕以命相搏。好一个以命相搏！老赵，有人来了。有兄弟看见沈连城带人往县衙方向去了，属下的兄弟们一发现他的踪迹，就赶紧来报了。老大，不好！啊，哥，去哪儿啊？来，坐下。姑娘不必担心。坐下，别动。我知道了。什么？可能有点疼，你忍一忍啊。在下已经习惯了。习惯什么？这天底下还有人习惯受伤吗？在下自小跟着侯爷出生入死，谨遵他的教导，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你这个呆子，你下次开太平的时候，能不能先照顾一下自己的周全？天地不会痛，万事也不会痛，这受了伤，痛的只会是你自己。宁宇轩，喂，你怎么突然带我回来？喂，你这样擅自放我出来，不会有麻烦吗？你听我说，今晚凶手一定会有动作，今晚我要把他们一网打尽。牢里已经不安全了，你先藏在家里。凶手找到了？还没有，但你相信我，只要过了今晚，一切都会水落石出的。今晚？今晚会？别问这么多了，一会儿赶紧找个地方藏起来。无论有什么声音，千万别出来。快去吧。
你小心点。全部